待会那边 A 瑶姐妹，师傅帮我，做到了瓶颈，真的走不下去了，就拿出来，大胆勇敢的叫他过来，可以叫他，他会抄手刀过来帮你。 1分钟时间，帮忙做1分钟。他们那边应该就只剩饺子皮沾酱油吃了。想看我们差不多是这样。不见得哦，不见得。路透社指出，听说他们要做甜的。哎，又是甜的。詹姆斯最厉害，他们只剩甜的了。之前詹姆斯也把他们家只剩白饭，詹姆斯就用白饭做出一个甜点。真的假的？詹姆斯类似像米布丁这样的啦。对，那真的。如果说我们待会要再往下再多做一道的话，大概 A 瑶姐妹，你们大概只能看冰块融化的过程。直接起冰块往下，没有食材了，没得做了。好，来，菜名叫做腐乳麻辣黄金饺，真好听啊，真好听，好听的不得了，厉害了。就是你刚刚说的厉害的腐乳，对，番茄酱，对，麻辣，这个是什么？辣椒，辣椒，哎，这个辣的，鲜切啊，新鲜切的辣椒，很辣哎。所以你们是做黄金饺子，饺子，对，然后里面包内馅是内馅有什么？内馅是内馅有哎，内馅对，内馅有厉害的就是白虾，它的白虾，就这样。 A 瑶姐妹给跟观众朋友报一下，你们那儿来做的菜名叫做我们的叫做脆皮巧克力圣代，哇，厉害吧？水饺皮做的，脆皮巧克力圣代，巧克力该不会是冰棒融化吧？就炸冰淇淋嘛。不是，刚好我有巧克力砖，哎，我真的有。把它融化哎呦，做甜它的，那个面皮完全用不同方式下去弄的。只有10分钟哦，把握机会哈，计时开始。哎，这个不用。那不是只有虾仁，还有香肠。他们拿好了啦！哎，怎么这样？对啊，这个啊，你的香肠为什么看起来这么软呢？啊，他说是他朋友灌的。啊，这怎么用啊？这个香肠不都来都是这个样子吗？你看到在里面冰很久的感觉啊。对，冰了很久啊，没有，我们解冻了。解冻。所以你香肠要包进水饺里。对，没错，太厉害了这，个特别哦，香肠取代跟虾。绞肉啊。然后一次切个2，刚才吴秉成师傅怎么说？自求多福。他说把这些东西搅碎弄进去，然后我们用香肠的味道带猪肉，然后这香肠本身就是甜的了，你就把它切碎，把它当成绞肉而已。是。对。可是这个绞肉带甜味，配虾不会吴怪怪的。师傅说最重要是调酱的时候，对，我们的酱料味道酱就对了。对，跟那个馅，像这个阿弟是香肠的本身肉已经都调味调好了，还可以利用后面的方式工序把它改味道，对不对？没有错，可以哦。可以。哎，你是会切的，是不是？不错。我们也看看隔壁那位姐妹，来，请 A 瑶姐妹，非常好，黄海婷做的非常好。等一下，新鲜的葡萄切片，对，没有要切丁，要切丁。要切丁，新鲜的葡萄切丁，然后呢水饺皮切条，水饺皮要拉长，哎呦，水饺皮拉长，对，变面条啊，我觉得好可怕哦，我第一次这样子拉水饺皮耶，它一条一条拉，整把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可以啦，而且我不知道它居然可以那么能拉，而且他刚刚有说什么越细越长，对，越细越好。你吃过水饺皮煮出来的面片汤吗？没有哎，特别 Q，真的假的？因为它本身面粉水饺皮的面粉呢都是中高筋了，所以原本可是它会缩哎，不当然会说啦。会拉天亮，有一半的时间都在拉水饺皮。赶快拉就聊天。其实 Apple，你2片压1片，弄个杆子擀一下，拉开来炸油条，哦，就是这么样的一个玩法。哎，其实我也可以一次拉2个，你2片堆叠嘛，其实你把它那个沾匀了之后，整把拉也可以。真的吗？沾匀那个沾粉要沾匀粉的粉沾匀了以后就会粘在一起。不要粘在一起。不然这样弄到什么时候？真的哎，不然我一个个拉好像要拉太久。目前你的巧克力块是隔水加热，没错，我们要把它弄成融掉以后再撒一点点在上面。看看呢，我怕我手不够，有种拉面的效果。哇，有点那个摊块会不行，摊多嚼不烂。行啦，有啦，有几个可以。OK，好，OK，蛮漂亮的。哎，真的耶，好酷哦，他们好像面哦，有好酷，很像面本来就是面粉搓。哦，他们拉长就变面了。我跟你说，詹姆斯现在在的话，他就翻我白眼。这边看起来照理说应该会比较轻松一点，因为那边内容很多啊。对，他要做，还要调酱，要包饺。那边感觉比较难哎。
有点复杂因为。毕竟甜点嘛，可能比较没。你的手不要抖，我会紧张。不是，因为它在切了，有没有？没有啦，我要小心啊！我在切的，你要小心啊！好，继续加油哦！手抖成这样子。来，我现在很薄哎。虾子还没。你们要做内馅要快哦。你有看严艺婷，她一直在混，就是一直在切那个葱花，全部都丢给去了。这个下去了是不是？对啊，对对，这个是要要不要要求救？吗？不求救，还没，还没。确定？还没有求救你们会。包饺子吗？谁会包？他会包饺子。真的假的？因为真的会。听说这师傅在不该出来的时候出来，他会打人的。打师傅。葱有没有流啊？葱啊！没有听到啊！葱有流，师傅有流。有葱白，你有叫我留？这一集录的是太感动了一点。严艺婷，你除了切葱，你还做了什么？留葱。后面他来包饺子了。你那个水那个米酒用一汤匙哦，好就，够了，这样。调味要不要让师傅调啊？可是他们没有要求救啊。没有调味是后调准吗？我们后面是吴秉成师傅有没有说什么时候可以求救？有什么时候？包饺子的时候，包完之后，就是最重要的时候。其实我们的重点在于加料。酱料。对。所以饺子随便做就是他就是刚刚说的啊，用酱料来改啊，后面调味也可以改啊，其实。好，那个可是他已经包进去了。这样，没有吧？你要一颗一颗这样子来哦。虾子一只进去而已啊。对啊，这样不是才吃得到吗？你要一个饺子一直下。要有程序好吗？好。臭屁嘞！不是，他怎么会想要把那全部揽走会？好，包了吗？包了，可以包了。弄紧，它里面内容要有松是不是？你们盐巴还没调而已。这味道，这个不能调，没有那个是最后，他最后才要加的。他最后调，那个是姜，那个是他最后沾的，真的。你刚好跟我在一起听他说话吗？两边队员状况连连，有的师傅抢就频频想着跑。师傅帮我，我们继续包，你要调酱料吗？还是怎样？我一直在找。不是说给你用的吗？对啊，不先把你说你来，还有手不要动了，师傅这个下去了吗？你不要再问我了，好不好？喂，你不知道干嘛？求救！ 1、2、3，师傅帮我。水饺来。哎，没有用完呐！完了。我要出。哪有就1分钟了？这么快啊！时间到。细的这个先挑起来。好，挑起来了。好。哎，好吃哎，光这样吃就好吃哎。麦条不要再吃了。它掉到桌上，为什么不能吃？你少啰嗦。